兄弟们，今天推荐一个好物啊，高端又好用。看看，这是它的充电器，带充电底座的，这是它的这个外包装啊，然后呢带手提的这个袋子的，看着是不是特别的高端？现在我们打开这个包装，看看里面是什么。哎，这个就是车载的吸吹一体的吸尘器，特别是这个滤芯啊，送了这么多，对吧？用脏了我直接换一个，或者说我换一个之后，另外拿一个去洗，就不用每次搞完之后马上去洗，显得方便很多，对不对？把这个吸尘器的主机拿出来，哇，这个质感太棒了，这个磨砂的触感也非常不错。然后我们现在调转镜头，让我们试一下它的这个吹力啊。你看，听这个风声，听这个声音，知道它的这个，对吧？吸力和吹力就很强。现在准备当这个吹风机，看，哇，你看，我早上打的定型膏的这个发型都被吹动了，多给力啊！接下来呢，看一下吸尘的效果啊，看看我们主架这一块呢，其实还蛮脏的，包括那个脚踏板底下还有很多碎屑，以及这下面，我们现在把它组装好，然后清理一下我们主架这一片啊。组装完毕，先用这个粗一点的口子啊，把这个第一道给它过一下，看手着啊，哇，看到没，兄弟们，这速度一下全没了，看看。这下面这个灰尘全吸进去了，对不对？那剩下来的这个这是印在上面的泥巴了啊，这个就吸不掉的啊，这个得用布给它擦一下。我接下来这里面的这一点手洗，哦呀，你看它这个吸的速度真的贼快啊，兄弟们，一下全没了，哇，这个吸力没得讲吧，兄弟们，这个吸力，哇，太给力了，太给力了。给力！脚垫我们基本上打理干净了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试一下这个吹口啊，吹风这个口，因为像这些地方啊，一些角落啊，你用吸尘器不太好弄，但是用吹口啊，看一下，是不是吹一吹就全都没有了，是吧？像这种比较小的地方，小的角落得用这种比较细的吹口吹一吹啊。看这边，哇！所以吸尘器啊，一定要买这种吸吹一体的，打理起来才干净。它的充电呢也特别的方便，它下面是 C 口的，我们车载的 C 口的线呢也可以给它充。那放在家用去充的话，直接把它往这上面一扣，看到没？高端方便上档次啊！需要这一款车载吸尘器的，点左下角链接来一单。你正好需要的我也正好有，咱们缘分一到。